我就住在这个万科七宝万科附近，所以每年春节啊，我们的一个必备的节目就是去七宝万科转一转，哪怕就是买一束花啊，或者看场电影，都会去那里跑一下。而那里的人流也是相当巨大啊，已经稳居了多年上海零售额的这个头把交椅啊，所以这个地方是大家说出生意的地方啊，有钱挣的地方。而最近万科呢却意外地将七宝万科的所有的股权转让给了亚洲最大的这么一个房地产公司，叫林展啊 Link 啊。林展已经在网上自己的官网上挂出这样的图案，同时也公布了交易的细节啊。林展用自有的资金20多亿啊，将估值70亿的万科七宝万科的剩余50%股份买下来，这个是打了好多折，人家说是65折，确实这也体现了经济的寒冬，另外也凸显了万科目前的资金流啊出现大的问题，这个真是打成骨折卖掉，那里面的商场可没怎么打折卖，所以现在真的谁能挺到最后谁是赢家，挺不到怎么办呢？好在这么一个5层的商场呢，里面仍然活力满满啊，这个生意兴隆啊，开车去进这个停车场要堵在漕宝路上堵好长一截呢啊，那我们也期待着七宝万科广场呢未来能够更上层楼啊，生意越来越好啊，但是名字会不会改啊，会不会变成临展广场我也不知道，反正我们已经习惯叫它万科七宝万科了那将来这个商场会怎么样，我们还要拭目以待。